Hello，周红老师，很久不见了，很高嗨兴。，Rose，好高兴见到你今天。对，你怎么样啊？我知道你结婚了嘛，已经快要2个月了。我想听听你的这感2个月，受。刚好两个月，哎刚好两呀，个月，刚好今天满了好，2个月的第3个月的第一天。今天对我要 对对，congratulation，祝福你，祝贺你谢满了两谢谢谢。个月的这个新婚。我想正好想问问您，你可不可以讲讲你在婚前婚后，在有什么感觉不同？特别是我知道很多单身的男女，他们在婚前都觉得很孤单哈。那你觉得是不是你结婚以后就完全不一样了？还是有什么感受？可不可以分享给我们听听呢？挑战您的价值观，返璞归真过生活。欢迎收看《10万个为什么》，我是你的好朋友路德。在节目一开始，提醒大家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千万不要错过每周五的精彩节目哦。这个问题真的很好。哎呀，我觉得我结婚以后，很多人都来关心我这个新婚生活怎么样。对，当然我觉得我自己的分享不一定代表很多人不是所有人的感受。对，但是我自己觉得，其实跟我想象中还是很不一样。对，我以前单身很久单身十几年，然后我都觉得有的时候真的会有那种孤单感，就觉得如果有一个伴侣在身边，然后一起去做一些事情，那一定是很棒，一定是跟单身是很不一样。对，但是后来我觉得，我觉得真的就是进入婚姻以后，我并不觉得结婚本身会改变我们孤单或不孤单的这种状态。因为常常很多朋友嘛，然后很多时间可以跟他们打电话呀，然后跟一些朋友一起去做一些就是很多的活动，很多的娱乐。那现在结婚以后，我就知道我的时间要特别留给我的先生。那我的朋友也知道我结婚了，所以他们也刻意不要再打扰我，就是不要给我打电话，也不要约我。所以我其实反而觉得，哎，好像我单身的时候，有时候更多人陪伴，那结婚以后反而会觉得有一些孤单。我觉得这是真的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话题。所以那其实我今天也想跟您来聊一下这个，我们这一代人，作为呃我们这种80后的还有甚至可能90后吧，也有这种感受了，就是说我们很想进入婚姻，我们也很想经营一个自己的家庭，但是呢，就是每一年许愿，每一年失望。然后呢，父母也着急我们自己不是不想结婚，我们也很想要进入婚姻，可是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好像嗯，跟很多不同的人交往了，但是就是没有办法做出这个承诺一个进入亲密关系或者进入婚约的这样一个决定。所以想跟您请教一下，这个是有什么原因造成的？呀，这个真的很普遍。嗯，说穿了，这个就是一个最大的，就是我们很多人心中都有一个根深蒂固的，就是惧怕。这个惧怕其实是不容易克服的，而且很多人并不知道还有惧怕，他其实活在惧怕中，但是他不觉得他是惧怕，他只是就是跨不出去，跨不出去，跨不出去。但是真正安静下来想，就是惧怕。因为很多人原生家庭从他成长的那个环境中，看到父母的互动，看到身边邻舍，看到同学，看到老师，看到各样的事情发生，他胜不过了，因为那个印象太深刻了，成为他的个性，成为他的一个反应了。所以他都不知道他是有惧怕，确实是。但是我们不可能什么都活在一个原生家庭的基础上，其实我们完全可以胜过原生家庭。当我们选择有新的一个信仰，选择我们有一个新的目标，我们人生是完全可以彻底的改变的。所以我也真的很鼓励大家有这个勇气去面对。那很多人也说你不能结婚，或者说你还没有结婚，是因为你要求高，你条件太高了。其实很多人他们讲的是我要求不高，
但是实际上他们要求又很高，那这就是一个矛盾。那他们不知道这里面其实就是惧怕，因为他们有这个怕，所以他们潜意识他们是有要求的。所以我们是需要平衡的。比如说你怕你走这一步会有什么后果，这是好的，因为你要评估，你要谨慎。所以如果我们在谨慎的当中去评估，当我们评估好了以后，就勇敢的走出去，这就是一个平衡。但是如果你完全都没有惧怕，就是莽闯的去走，那个也很危险。所以呢，这个真的是需要一个智慧在中间，要除掉那个惧怕，有信心，但是在之前也要谨慎的去评估。对，所以我们需要智慧，也需要勇气。我的第二个问题就是说，那些结婚的已婚人士，那照理说他们经过了这个很多的评估，经过了很多的这种考验，然后最后终于进入到婚姻。但是我们也知道真的有很多很多的夫妻，他们在婚姻中，他们其实也并没有就是真的是相知相伴的那种关系，他们很多还是各过各的特别是姐妹，很多都抱怨他们的先生不怎么样关心他们，或者是花太多的时间在工作上，在娱乐上包括打游戏啦，或者是去做一些运动看电视就好像他们就觉得既然结婚，为什么还是觉得那么孤单？对，那弟兄们可能也或者这些先生们，他们也觉得怎么他们的老婆没有那么体贴他们还是要去寻求一些就是比如说外面的通过外遇啦或者什么其他的方式去解决他里面的那个孤单感。为什么他们结婚以后还会孤单？是不是也是因为惧怕？还是说有别的原因？我觉得你问得很好。除了有惧怕以外因为大家靠得太近了，结婚以后太容易把自己的软弱都显明给对方，所以他为了不要让对方来看到自己的这些很深的很黑暗的东西，他可能也要给你一个距离特别是弟兄，他就用他的事业甚至找到你说的打游戏去找一些偶像，找一些好像赚钱名誉去发现更能够吸引他的事情，而在失去了当初追他的配偶的那种勇气，他反正已经追到了，他已经完成了，他就要去做别的事情了，所以以至于让他的新婚的太太还是后来他的太太感受到完全两个样子，因为他已经得着了，那他就要去追求另外的事情，然后他追求另外的事情的时候，就让这个婚姻失去了就是当初太太的那个期盼。所以这个时候其实也要处理我们心中的除了惧怕就是让我们的配偶看到我们心中的这些软弱以外，也要处理我们是不是我们还有一些对事情的那个价值观，我们是不是有负面的自卑等等，这也要去面对，是不是我们还有一些过去的伤是没有得胜的之类的，这些还有很多其他的根部的石头需要去面对。还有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把婚姻想得太理想了，有可能我觉得我们夫妇都可能会发生，特别是姐妹们都会把先生看得像偶像一样的他就像神一样的来保护我，但是我们确实知道夫妻是不可能彼此是真正的像神这样子来保护我们，他们可以是在我们的左右来陪伴我们，可以来扶持我们，但是不见得在关键时刻是靠着我们的配偶来完全的保护我们，真正的保护我们还是这位主。所以这个部分要承认接受这个事实，所以也是要学习的。就有的时候我们会去把这个归咎为嫁错了人或者娶错了人，然后就会觉得哇好像都是对方的错。但是实际上像你刚才讲的，就我们在单身的时候可能就已经有很多东西是需要处理的，我们已经有惧怕了，也有自卑了，有完美主义了，有很多很多问题，但是我们没有发觉
然后进到婚姻里面呢，我们就把期待寄托在这个人身上，以为跟他在一起了，我所有这些问题都没有了。但实际上这个人把这些问题全部又显露出来，让我们更加的发现自己原来有这些问题。那在这个时候，不是说去怪他，而是说要开始去解决这些问题，然后这样的话，我们才能够去真正的去战胜这个孤单感。是的，因为我们不是要被动的靠对方来影响我们、鼓励我们，那是不是我们可以主动积极一点，我们更正面、健康一点，去影响他，去鼓励对方？这就是看我们要不要走这一步路，要不要勇敢的。对对对，我觉得你刚刚讲这个特别好，就是很多时候我们总是期待对方先改变，我们总是期待他能够有一些改变，然后我们就会去改变。但实际上我们需要，每个人都是需要先从自己开始，很主动的去改变，然后去探索自己的需要，然后去得医治。是的，还有沟通方面也是，你敢不敢，你认不认得出来智慧的对的时间，什么状况去讲，你敢不敢讲真实话，这些都是跟勇敢和惧怕也有关系。是，哇，听起来真的好多东西需要学习。我以前觉得我们结婚就是毕业，但是才发现结婚又进到一个新的学校，然后又是一大堆东西需要学习。结婚是一个开始，结婚是一个开始，对，而且是更大的挑战。我觉得比单身的时候要学的东西更多，因为涉及到两个人嘛。以前是一个人，现在两个人，你还要步调跟他一致，这个就是一个人跳舞很容易啊，你想怎么跳怎么跳，但是两个人跳舞，你要是想怎么跳怎么跳，对方就跟你跳。我们有很多的隐而未现的一些盲点石头，就是放在我们的生命中，一直左右我们自己就是不想去这样行，但是因为这个石头导致我们不得不这样行出一种错误的状况，但是我们却不知道，但是做完了又很后悔，又懊恼，也不知道什么原因，还去怪罪别人。对，就是因为我们好像那个眼睛是近视眼，它的那个鳞片是扭曲的，所以就看不准事情，就总是去怪罪别人。那其实真的是我们自己的问题，要是我们自己更正了我们的这个眼睛的这个鳞片，什么事情就看正了，那就明白了啊，我们就可以去调整自己。确实是我们有很多隐而未现的事情，我们需要去面对，需要去对付。所以在护家中心，我们每一年都有这样子的一个营会，就是去认识这些我们隐而未现的这些石头也好，阻拦也好，可以让我们这个生命更快更好的去成长，去影响我们夫妻的关系，去让我们夫妻更加的成熟健康，让自己也更健康喜乐。我在想，我们平常的生活工作都很忙碌哈，平时也没有时间去读很多书啊，或者上很多课啊，然后我们也没有时间真的很深刻的去反思自己到底有什么问题，到底有什么地方需要得医治的，也没有什么时间去挖掘自己的过去，给自己现在造成什么影响。对，所以你刚才讲的这个护家的营会或许就可以给大家提供一个时间，一个场所，让我们可以去安静，让自己去反思，就像每一年的年检哈，你去医院体检一样，好像就看一下自己到底里面有没有什么病变，有没有什么问题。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在心灵方面给自己一个体检。洪老师，你们明年是什么时候？2024年1月26、27，美西时间开始，是礼拜五，26号，礼拜五下午5点钟开始，所以要尽早的报名，因为我们名额有限，一年就只有一次的机会，也就是下个月了，其实时间很紧哈。对呀，就只有下个月了，好快哦。对对对。好的，那观众朋友，我们刚才讲到的这些哈，孤单感，不管你是单身，你是已婚，你是离婚，你是丧偶不管你是男生，你是女生，都可以来给自己一个心灵的一个体检检视一下自己生命中有没有这些石头，有没有这些障碍
拦阻我们进入婚姻，或者拦阻我们在婚姻当中来享受这个神所设立的亲密关系。如果你今天听到这个消息有感动，这是一个你内心很深的一个需要，那就请你可以点击我们这个视频下面的链接来报名。名额有限，我们盼望你可以早早的报名，也邀请你身边的朋友家人一起来参加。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翻转你个人生命和你的关系的一个极好的机会。报名的费用呢？费用是多少？100块钱。我们在网上在线上做，所以全球的人都可以来参加。是一个线上的9个小时的时间，2天。太好了，所以就是相当于你省了机票，省了这个开车的时间哈，你就是在酒店、饮食都省掉，就在你家里面，你就可以来做这个体检。是的，而且可以认识一些朋友，从五湖四海来的朋友，对，大家可以有这样一个机会，很敞开心的分享自己心里面的难处。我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呀，你如果去看心理医生的话，1个小时都不止100块钱。好，那这个是9个小时的时间，所以大家把握机会，赶快报名吧，就是现在，点击下面的 link， 我们不见不散哦。再说一次，1月26号到27号。好，谢谢周红老师给我们这个好消息，谢谢露丝。好的，谢谢观众，拜拜，拜拜，拜。